Hello， 观众朋友们，早上好！今天是2024年的1月1号了，新的一年又开始了。我们今天早起了一丢丢，8点就起床了。大宝又咳嗽、流鼻涕了，现在去停车场拿车，然后接妈妈一起去医院。走起！最近这里好多人排队啊，搞团购吗？放假第3天怎么还那么少车呢？没有假期，对我来说。No more vacation。 好了，停好了，看这扶梯多华丽，有多优雅。我们还是坐电梯吧。音乐厅的厕所在电梯旁边，就挺好。Later， 新年新气象，医院又摆了一些花在这里。我们的病房应该在这吧，倒数第2层。到医院的位置。妹，爸爸来了，爸爸来了，怎么了？没事。对，看看今天有什么区别。这边很饿了。这是达妥西单抗的说明书，比那个电子产品的说明书还长。今天又打完了一只达妥了，看看它的真身如何。叮噔噔噔噔，这玩意真贵，6万一只。要打好多只，还不能直接打，要稀释一下。哎呀，别掐我耳朵！别丢我的口罩。心动过速，瞳孔散，水肿，头疼，怪不得他挠头的，他肯定有头疼。也有可能他痒。他倒是没有呕吐、腹泻什么的。口腔炎，上次有口腔炎。皮疹是不是？发热、寒战、外周水肿、面部水肿，而且它会有感染、肺炎、皮肤感染、疱疹，这个的感染，会脓毒症。然后它没有贫血，没有白细胞，也没这个都没有减少，它打了没有这个。这玩意不简单呐。那么小瓶要打几天？稀释了好稀打。看第几遍啦，妹？沉迷科目3了你。哦，完蛋！吃药喽！不要！听到了关键词，药。拍照。视频。呆滞的大宝。还可以。他会晕。深圳这天气一言难尽。小可爱睡着了。5 hours later， 这个大宝都咳嗽了，流鼻涕了，没办法又来找医生看病了。刚刚才跟奶奶交完班，现在是晚上8点，然后找医生加了号，还取不到号呢。今天还是公众假期呢，估计又要看个1个小时才能回家。哎呀，真的是天天的，不是给小宝看病，就是给大宝看病。时间都去哪了？今天妹妹在医院的状态还可以，但是没想到大宝有病了，前天晚上就开始咳嗽，然后昨晚就更加厉害，刚好都放假了，再不治好，人家又不能上幼儿园了，又被老师退货，赶紧来治疗吧。7点半的号一直到8点半，去医生那里就好了，慢慢走过去。往医生办公室走，下一个就是我们了。看完病拿完药我们就回家了，忙碌的一天又过去了。